看看新闻网。奥运冠军孙杨摊上大事儿了。11月3号下午，孙杨在杭州开车与一辆公交车发生刮擦，结果一调查，孙杨竟然涉嫌无证驾驶，被交警带回调查。我们新娱乐在线的记者也在第一时间赶赴杭州，赶紧去看一下现场的报道。孙杨无证驾驶调查，一问一，事故情况如何？事故发生在11月3号下午2:10左右，杭州当地900路公交车为了避让非机动车，向左猛打方向，撞上了一辆白色的保时捷卡宴。由于刮擦发生时正值杭州当时某商场的周年庆，过往群众并没有太深刻的印象。不知道，不知道啊。反正这里到处都是人，生人搞活的到处都是人。不错，原本只是一场普通的摩擦事故，追尾的公交车应该承担全部责任，但事件的发展却出乎所有人的意料。事件处理中，卡宴车的驾驶者经查。